我表示不服，为什么美国家庭他们都可以自己动手保养汽车，而我们每年却要在这上面花几千块钱？拧松这2颗小螺丝就可以更换电瓶，拆掉这4颗螺丝就可以直接更换里边的火花塞，拆松油底壳上的这颗螺丝就可以更换机油。放下这个手套箱，然后按住这2个卡片，抽出盖板就可以更换里边的空调滤芯，搬掉这个卡子就可以更换里面的空气滤芯。抬起雨刮片，然后按住里面这个小舌头，就可以直接更换雨刮片。汽车保养这么简单，你还去4S店送钱吗？